最近，知名演员景甜在网上发布了一组关于自己的自拍照片，照片中的她面部肿胀，戴着纱布，引发了网友们的热议。照片中的景甜戴着灰色的帽子，没有化妆，脸上还贴着纱布，手中拿着一个小袋子，袋子里面是她的一颗大牙，甚至牙上还有丝丝血迹。虽然她是素颜，但是从照片中仍可以看出她的面部皮肤状态非常好，细腻白皙，一对大眼睛水灵灵的。唯一显眼的便是她的脸颊两边不对称，因为拔牙的原因，她的一侧脸颊肿了很多。看了今天发的这一组照片之后的网友们纷纷在下面评论留言，有的网友称赞素颜仍然绝美的景甜，也有网友关注点在景甜的颈纹上。当然了，大部分的网友的关注点还是景甜因为拔牙而导致脸部肿胀，大部分网友都表示了对景甜的心疼。其实在女明星中，拔牙的可不止景甜一个人，在她之前演员周冬雨也拔了一次牙，并且也在网上发布了自己拔牙后的照片，脸部肿胀到粉丝都快认不出来。网友看过之后也纷纷表示对她的心疼。最近的景甜事业发展得非常好，希望她未来能够带给观众更多优秀的作品吧。